现在比如说刚开始来的时候，我开始就是比较尊重家长的意见。那么我跟他聊了以后，我发现他不太真的不太懂，就他的选择可能会有错误的时候，我就会非常的诚恳地告诉他，你的孩子优势在哪里，弱势在哪里。那么我的教学理念是培养优势，避开弱势。我不愿意去不停地花时间在他弱势上面，我觉得精力有限。而且有很多弱势啊，他在他的长项开启了以后，有自信了以后，他的弱势自然瓦解。这个就是需要时间的。所以我就不愿意家长，我自己有个例子，我弟弟的孩子在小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他的逻辑，女孩子逻辑很弱，因为我小时候跟他玩过。那我很郑重地告诉我弟弟说，我认为他的数学不会好，因为他的逻辑思维，他的 figure 是很差的。我说呢，让他去学艺术，我很早的时候告诉过他，因为我认为孩子有一方面比较弱，另一方面一定有很强的，你要寻找到他强的那一面。我弟弟一直没有听我的，到目前为止也是这样，就是他一直在给他补数学，补到现在数学还是不及格。所以我就不明白，而且这个孩子越来越没自信，越来越没自信，因为他一直在自己的弱势里面走来走去，走来走去，像个死胡同一样走不出去。所以他当他浑浊不清楚，我就不明白你为什么要让他清楚，因为他可能有在别的方面很清楚很清晰，或者他有他的强项。所以我认为家长就是，我不能号称自己是专家，只是说我看的孩子比他们多，因为家长看到的只是自己的孩子，他经历的是一个到两个到三个孩子，我经历的是上千个孩子。所以说我希望家长相信我，就是说我给指引的，我希望我的诚恳能够打动他们，能够指引给他们，给他们的孩子能够有很快的培养自己，呈现自己。因为孩子呈现了他的优势以后，他就会突然自信，自信以后他的弱势会也会长进的。